因为咳嗽变异性哮喘的话，它是儿童哮喘的一种比较轻的一种形式，但从它的临床表现上来说，它就是以咳嗽为临床表现，孩子可能活动呀这些都影响不是很大，就是说从他的一个呼吸呀，或者是精神状态呀，有的孩子都精神状态都挺好的，家长可能就认为他不是很重，所以他可能就会觉得说是这个治疗的话，我们就可能随便从门诊买点药，或者是从诊所或者从药店随便来买点药。但是就是说，对于我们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来说，它假如你要是不经过一个规范的正规的一个长期的一个治疗，它会出现一个典型的一个哮喘。一旦出现典型的哮喘的话，我们也需要给它积极的一个规范的一个治疗。假如你要是说没有这种规范的治疗的话，它的这个典型的哮喘它也会出现一个气道重缩，这样的话他的孩子的肺功能就会受到影响。所以说关于这个重或者是不重的话，我觉得主要还得在于就是说家长对孩子的这个治疗的一个态度来决定的。只要经过规范的一个治疗，不管是典型的哮喘还是咳嗽变异性哮喘来说，对于我们来说它都是可以控制的，除非就是家长的认识度不够，然后没有经过一个规范的一个